太吓人了，你把我给吓住了。我做了3年的评委，我今天第一次头皮发麻，你的声音太有震撼力了。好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呢，为那些常年在外辛苦打拼的游子们编了一首歌，四唱打工难，大家听听是不是这么个事儿？感觉好听了，点个红心，点个关注，支持一下啊！谢谢了。一场打工难，皮夹蛇也在外边，起早贪黑把活儿干，没有假期礼拜天，妻儿老小难相见，无数夜里难入眠啊，太多无奈和心酸。二唱打工难，思念家人泪连连，妻儿盼我早回还，爹妈盼儿望眼欲穿，错过了多少家人团圆，太多亏欠和不安啊，老天咋不随人心愿。三场打工难，挣的都是血汗钱，春夏秋冬不清闲，辛苦打拼一年年，可生活还是没有改变，想要的幸福遥遥无边啊，梦想早已被摧残。四场打工难，舍不得吃舍不得穿，衣服破了没人补，病了没有人照看，在家前是有温暖，出门在外外是难啊，只能加油咬紧牙关。打工苦打工难，挣人钱财受人管，总有太多的不情愿，也只能赶路不敢言，身上若无千金丹，谁会拿命赌明天啊，为了家人无悔无怨，为了不辜负家的期盼，为了美好的明天啊，打工虽苦苦一天。你这首歌唱得太好了，你唱得我差点落泪了。